失恋了，这过年我去怎么跟七大姑八大姨交代啊？我妈今年已经是第137次位列仙师了，我得想办法帮一下我妈。妈妈，那边有个帅哥好像喜欢你耶！不要再跟我讲什么爱情了，我这辈子都不再相信爱情了。你看一下嘛，就在那边。爱情好像流沙。你别笑。爱真的需要勇气来面对。给你。哎，美女，可不可以给一瓶这个花露水我？我想送给那个女生。有個女仔令我思想變得大個，當初我幼稚。小姐姐，可以給我一瓶嗎？我也想要愛情。哎呦我的媽！你話我唔識諗，用錢買冇用飾品，你慢慢心淡，覺得我對感情唔認真。